就要成了。老妖，把我爹的剑，还有灵山的元神还给我！你爹的剑？那你就去问问你爹云天青，我为什么要毁了望舒？望舒乃琼华圣器，我绝不会让你等毁之。实话告诉你，们，待我毁了望舒，你等人族都活不了嗯。嗯 我们在朝这十九年平静的生活，要是没有那么多的恩怨仇恨，该有多好！姚处，交还望书，便可避免一场恶战。我才不会像他一样，为了一个情字毁了我十九年的大计。 师叔，先斩了你们！嗯、师叔，师叔，师叔，高真、哦、师叔，剑气斩，裂天阵。 三千元神变成了灵甲，望舒剑的阴寒之气不但伤不了我半分，而且我拿望舒剑的时间越久，对这三千元神的反噬就越严重。 离开，别保灵砂性命，无妨。子英，忘初剑为了可以在哪？但是灵砂和那三千人的元神，不能就这样毁了。林天河，你不要相信他，这次面对琼华，对天的至关重要，我绝不会让你带剑离开。我才不管什么忘初剑，什么琼华派，灵砂和那三千元神才对我至关重要。我爹也说过，万舒皆可毁，唯独性命不可。别想再了，那不如你与我并肩，如何？ 的话没错，但你可知，他若所见，非但保不住韩姑娘和三千元神，还会让这天下苍生生灵涂炭，拼夫面前，或许我们和韩姑娘都会死，但只能挽回他们万千生命的安全。千万不要被这妖术蛊惑。天和，千万别再被那个恶妖给骗了。你还记得你爹的嘱咐吗？天和，他替人拥有世间至强之力。 担心的下山被有心人利用，恐会引起四海鼎沸，生灵涂炭。嗯、我天出足够，如果我被坏人蛊惑利用，让天下苍生为之生灵涂炭，我怎可与你这个恶妖为伍？今天我就和你决一死战，你就尽管来吧。他的灵家里有三具元神，碰见灵甲会伤害这些元神。 灵沙，杀他快撤身！灵沙，灵沙。 快撤阵！住手、啊！快撤阵！老战兄，赶紧撤阵！不可，现在撤阵必受其反噬。不要！天和<河>，云天和，你不要命了！<laughs>